血量1万加，500斤超级大胖子，绅士射手身却有一颗坦克心，爆裂魔女加霸者，打得死我算我输。对面刺客最崩溃的一击，正所谓活下来才会有输出，新英雄卢亚娜坐上轮椅才是非一般的感觉。大伙儿都一个粉丝也不知道有下不拉不住，孩子们，卢亚娜毁了发育路，就你很难想象得到啊！这个英雄不仅击穿墙上墙，既能自动追踪，加速 AOE 伤害击退，甚至还有峡谷全新致盲机制为一身。新英雄就有16.6%的登场率，什么概念啊？看理解了，就你很难想象得到，这玩意儿和马可出自一款游戏。现在发育路啊，连飞天的、子弹会拐弯的都是路边一条了，你却让马可这个连大招都要贴脸的英雄去兑现这种抽象东西啊！马可波罗，我好了，打个公映。南方见，南方见。差不多吧的，但是话又说回来了啊，毕竟是新英雄又是大射手，是不是总有一种自己暴毙的担忧？别着急啊，多给，直接给你来一手超级轮椅套装，怼肉怼到爽。出场铭文在这里啊，只需要电刀模式打底，剩下爆裂魔女霸者直接拉满，伤害和血量并存。拿到出场铭文，别忘了来个免费的点赞关注啊！投币即可获得20点经验，祝你早日成为尊贵的 LV6。谢了，这对我真的很重要，就不开玩笑啊，朋友们，这出装就主打一个啥玩意儿？没想到能活下来呀！怎么还拿双杀了呀？刺客你切我半天，怎么还把你自己切死了呢？大团怎么不怎么掉血呢？甚至加上爬墙的超级记忆，大不了咱还能直接转身爬墙走了，非留下了耻辱的泪水。怎么一不小心还把对面都杀了呢？怎么一不小心伪3杀了呢？我只能说卢亚娜能飞啊，猎奇是真猎奇，但是好玩也是真好玩啊！你好，陌生人，今天老蒋要告诉你一个不为人知的秘密。Sexy。我忘了您也会穿墙来着，大司命大人，可以和解吗？群殴确实是打不过对面啊，但说真的，你黄忠老二但凡敢一个人跟我单挑那你基本上就是活到头了。致盲一挂，狂暴一开，这场战斗使得伟大的卢亚娜大人啊，总计掉了大概500点的巨额伤害。那没办法了，只能去找一个充电宝回血了。正巧蒙恬在中路召唤了5个小兵啊，那没得说了，刮一下，满血了。就由于卢亚娜2技能一下子给蒙恬和他的小兵同时挂上标记外加1技能使用后飞镖能突然爆发，在多个标记单位上来回造成伤害，所以那还说啥了？感谢大自然的馈赠啊！就我很难形容，我感觉卢亚娜真是有点毁了发育路。我这才刚刚出了一件电刀啊，遇上黄忠就已经到了先把防御塔拆了，再轻松把对面人给拆了的情况。就这强度是否有点过分了？你再看啊，我拿完自己家红 buff， 大招 CD 也好了的情况，偶遇黄忠那就是直接秒了。黄忠 A 了我2发还全部致盲了，全没中，就非常恐怖，兄弟。这还没完啊，还有个更恐怖的点，他还能穿墙啊，和个鬼一样，仅需5秒钟轻松后入敌阵，解决充电宝和大司命。就我自己剪视频的时候都给我自己逗笑了。天才策划和他的超人英雄，你就玩吧，笑不出来算我输。不知道这时候就有朋友们问了，可是肉装轮那轮椅在哪呀？别急，来历。这波团战看见充电宝开大我实在是没忍住就上了，然后分别硬扛了黄忠大招的疯狂平 A， 蒙恬的强化平 A， 司命一直源源不断的平 A 输出，黄忠大招结束后的树下平 A， 死不掉，那是根本死不掉，还捎带手的拿了个双杀。当然了，我们的队友也是非常的配合，比如我们的前排张飞啊，被蒙恬强化平 A 了一下之后，直接就跑到后排和一点蓝都没有的真机站在一起，并在团战打完了之后给半血的哪吒套了个盾。那我走。但是实力这一块已经不必多说了，毋庸置疑。正常情况一般都会跟着兵线打正面，对吧？但是我是能翻墙的卢亚娜，我翻墙绕后你不就炸了吗？所以这波我直接从塔外翻墙另辟蹊径，小莫斯简单又是一个单杀。哎你大爷呀！
你给我干哪儿来了？这是国内吗？只能说刚刚确实是大意了，没有闪。但你这波大师命这么闪，我就不信摘还能摘出来吗？这个队友就。但正所谓再一再二不再三，前2次我承认你技高一筹，但你别真把人看扁了呀！我操哎！大师命蒙恬打龙啊，咱们一技能过墙抢完龙拿下大师命，最后剩个小充电宝。说真的，你扎吧，我躲都懒得躲，哼，扎我身上还不如容嬷嬷的真疼，能打死我算我输啊！而且你很难能想象得到啊，卢亚娜这个英雄手还长得要命，2技能标记上之后，你就看着飞镖狂飞就完事儿了。杀完后排双人组啊，2塔底下的墨子也不放过，射手硬扛塔上单杀满血，墨子有没有懂的3杀到手？什么叫真正的轮椅啊？所以我真的很推荐大家玩玩这个新英雄啊，真就是电刀加末世就已经成神，剩下怼肉啊，这玩了你不笑，基本可以确诊抑郁症了，就属于是。那视频最后别忘记点赞关注嘟嘟，我们下期视频不见不散。